作秀分层次，境界有高低。谁被称为中国作秀第一人？作秀怎么会变成作假？借成语看透社会人生，借成语揭穿作秀作假的招数，步步揭秘，值得期待。虽然作秀只是近些年来才出现的一个新词汇，但关于作秀的事情却并不新鲜，可以说古已有之。通关中国成语，其中作秀的故事还真不少。有的人为了实现理想作秀，有的人却是为了名利作秀，于是作秀的境界也有了高下之分。那么在成语中都有哪些关于作秀的故事？哪些作秀变成了作假？而那些沽名钓誉的作秀招数又都是什么呢？透过成语看社会，透过成语看人生。河南大学教授王立群带您走进琳琅满目的中国成语宝库，和大家一起含英举华，探幽寻源。敬请收看系列节目《王立群说成语》第五集《你方秀罢我登场》。姜太公钓鱼就是一个非常有名的作秀的故事。汉语中间有一个歇后语叫姜太公钓鱼，愿者上钩。咱们成语中间呢也有一个叫太公钓鱼，愿者上钩。钓鱼本来是一件非常普通的事情，但是这个愿者上钩和这个太公钓鱼要合到一块儿，就有了作秀的意思了。这里边我们先解释一下这个太公。太公也称姜太公、姜尚、姜子牙，因为他祖上被封到吕，也称他为吕尚，或者叫太公望。太公这个人呢，也就是姜尚这个人，据《史记》的记载，他原来是一个商纣王手下的一个大臣。但是纣王，商纣王这个人我们知道是一个昏君，比较荒淫，所以太公呢就跟着商纣王不放心，最后就离开商纣王了，啊，在许多诸侯中间去游说，希望能得到诸侯的信任，但是最终还是没有成功。所以这个太公离开商纣以后，可以说是在飘着，当时在整个中国就那么飘着。后来他找到了一个主，这个主是谁呢？在纣王时代有一个诸侯，这个诸侯呢叫姬昌。这个姬昌就是我们后来说的周文王这个人。所以这个太公对商纣王不满以后啊，就觉得姬昌是一个很有前景的一个人。姬昌当时呢也是心存壮志，广使人政，到处招揽人才，所以姜尚就决定去投奔姬昌。因为当时他没有称王嘛，所以还不是叫周文王，投奔姬昌。但是太公投奔姬昌的话呢很有特点，他到了姬昌那儿以后并没有直接去见姬昌，而是在渭水旁边找了一条溪叫盘溪，然后就在那儿住下来钓鱼。这个盘溪的具体位置啊，大致就是今天陕西的宝鸡。然后姜尚就在渭水边上开始钓鱼。史记记载，姜尚在那儿钓鱼钓了一段时间以后啊，有一天这个姬昌出去打猎，姬昌打猎之前先卜了一卦，这一卦告诉他一个消息，说你今天出去打猎啊，不会有什么别的收获，但是你可以收到一个王霸之福，就是辅佐你称王的一个重要的人物。结果遇见了姜尚，两个人一交谈非常投缘，就把姜尚带过来了。这是史记的记载。史记的记载就没有提到这个太公钓鱼愿者上钩的事情。太公钓鱼愿者上钩的事情不是史记记载的，是什么记载的呢？
是武王伐纣平话，因为这个姜太公钓鱼愿者上钩这件事情啊，除了史记以外，像汉代刘向的说愿啊，像列仙传，像夫子，最有名的是武王伐纣平话，这个平话就是说书的一个话本啊，这个是在这个宋代以后出现的一个话本。这个话本中间提到了太公钓鱼很有特点，有什么特点呢？四个特点。第一，太公钓鱼用的是直钩，我们现在知道钓鱼用的是弯钩，但是这个江上的钓鱼它用的是直钩，这是一个特点。第二，它的钩上没有鱼饵，一般钓鱼都要精心选择鱼饵，但是江上钓鱼没有鱼饵。第三，是这个鱼钩呢没有放到水里边，钓鱼的鱼钩要挂着鱼饵放到水里边，江上的钓鱼这个鱼钩呢离这个水面还有三尺之高。第四，江上在钓鱼的时候用了一个直钩，不用鱼饵，离水面三尺。第四是嘴里边还念念有词，给他喊着不要命的快上来，这个原话叫复命者上钩来，实际上就是说不要命的你自管上来。所以江上这个钓鱼啊很奇怪，你想想用直钩不用鱼饵，而且要离开水面三尺高，很明显江上不是钓的溪水里的鱼，江上钓鱼是要钓一个能够赏识他的君王，这才是江上钓鱼的真正目的。这就是这个姜子牙江上钓鱼的事情。太公钓鱼愿者上钩这个成语表达了什么意思了？表达的是甘心上当，或者是自愿去做某一件事情。所以这个太公钓鱼这件事情在中国历史上是非常有名的一个作秀的事情，很明显是一个作秀。但是这个作秀我们今天看起来并不感觉到厌恶，我们倒是觉得这个七十多岁的姜尚就这样钓鱼很有意思，这老头挺可爱。可见作秀并不全是坏事，比如说姜太公的钓鱼就不是一件坏事情。这是我讲的中国古代作秀的第一人，太公钓鱼。下面我们可以再举一个大家非常熟悉的汉武帝时期还有一个很有名的人，这个人的作秀是让人难以忘怀的一个人。这个人是谁呢？就是东方朔。在中国古代典籍中间，东方朔是一个有传奇色彩的人，这个人可以说是中国文化史上的一个智慧大师，后世很多幽默的诙谐的故事都冠以东方朔的名字，实际上并不全是东方朔的。但是在历史上一个经过长时间的演变下来的东方朔，就是一个善作秀会作秀的一个人。东方朔的作秀主要表现在两点，第一是上书自荐，就是给汉武帝上书自己推荐自己。因为汉武帝即位以后啊，当时汉武帝最想做的事就是延揽天下的人才，广招人才为自己的新政服务。那他怎么办呢？他就在当时的一个中央机关叫公车府。这个公车府是两大职能，第一个职能呢是负责征召臣民的上书，第二是负责接待上书的这些臣民。结果全国的文人儒士一听说汉武帝广招天下人才，纷纷前来上书，可以说一时间门庭若市。在这么多人才中间，东方朔怎么能够脱颖而出的呢？东方朔确实是这一次上书中间的佼佼者，他胜出了。但是东方朔的胜出是以作秀而胜出的。那么东方朔怎么作秀的呢？
我们举两件事情来说。第一，我们先看他上书这个分量，可以说他上书的分量非常重。据《史记》的记载，公车令两人共斥举其书，仅然能胜之。什么意思呢？说公车就是公车府的人把东方朔的上书搬过来的时候，需要两个人抬，用了吃奶的劲儿才勉强抬动东方朔上的那个书。可能说到这儿大家觉得很奇怪，怎么会有这么重的书啊？我们现在看的这个印刷本的书那是很轻的。但是这里我们要提醒一点，汉代的上书不是这样写的，汉代上书是用毛笔写在竹简上的，一个竹简上的一行，那一个简牍上面写的字数是非常有限的。就东方朔如果要写了比较长的文章，那么用的竹简会非常多，这样的话呢，这个竹简的分量就很重了，导致他上书的分量很重，重到需要两个人抬才能搬得动。第二点是内容有分量。东方朔在他的上书中间对自己做了一番自吹自擂的介绍，这个介绍充满了作秀的成分。他怎么说呢？他说我13岁开始学习读书，足足用了3年的时间，我才把当时的文史典籍全部掌握住了。我读了3年的文史著作，15岁我开始学击剑，16岁开始学诗书。这个读诗书我读了22万字，他特别强调这22万字。今天我们要是读一个22万字，是吧？我们拿一本书，或者通过我们的手机阅读，上网去看，22万字，是一个比较轻松就可以完成的一个工作量。但是在中国古代，在东方朔生活的武帝时期，要读完22万字的书，那可不是一件简单的事情。那需要很大的一间屋子，需要众多的竹简，才能够写满这22万字。东方朔，我光读就读了诗书，就读了22万字。19岁，我开始学孙武兵法，学习那个兵法上的行军布阵。读了多少字了？也读了22万字，两项加起来我读了44万字。而且我这个人很佩服孔子的一个弟子子路的这个为政，所以我又从子路那儿学习了治国的这个方法。我现在多大了？我现在22岁，身高9尺3寸，我的眼睛像悬挂的珍珠，我的牙齿像排列整齐的那个贝壳，我的勇气就像古代的这个大力士孟奔，我的迅捷动作的敏捷像古代的一个身手非常敏捷的人叫庆吉，我的廉洁像包生，我这个人讲信用胜过尾生，所以我可以做天子的大臣。大家听听刚才我们讲的东方朔上书的这段话，这段话呢是史记汉书都有记载。我们看这段话可以很清楚的知道，东方朔的对自己的这番介绍完全是自吹自擂，毫不谦虚的一场作秀。但是所有的人在向汉武帝递交这个求职书的时候，没有一个人这样介绍，唯独东方朔这样介绍，所以东方朔的介绍就一下子表现得与众不同。汉武帝的反应，史书的记载是两个字，叫奇旨，就觉得他这个自我介绍太神奇了，与众不同，所以就让他在公车府待招，就在公车府任职了。但这个职务比较低，职务比较低，东方朔开始很高兴，干了一段就觉得自己这个官儿太小了，他想提拔，但提拔的权力在汉武帝啊，
那怎么办呢？东方朔又第二次作秀，怎么作秀呢？当时汉代宫廷里边养了一批侏儒，个子很矮的侏儒，养这些人干什么呢？供汉武帝取乐的，因为当时没有更多的这个娱乐的方式，那其中给侏儒在一块玩就是一种取乐的方式。所以东方朔就把侏儒召集到一块儿，给这侏儒讲了一番话，说你们这些人呐、皇上觉得养你们没有用，要种地你们没有力气，要做官你们不会治国，要打仗你们更不管用，所以皇上觉得养着你们是白养，最后决定把你们全杀了。这一下子把侏儒们全吓坏了。那问东方朔，那我怎么办？东方说，我可以帮你们救你们一命，等一会儿皇上来的时候啊，你们就跪下来向他哭求饶命，他们问你什么你们如实回答。等了一会儿呢，皇上来了，这批侏儒看见皇上来以后齐刷刷全跪下来嚎啕大哭。汉武帝看见这些侏儒们原来都是欢蹦乱跳的，突然之间集体下跪嚎啕大哭，感到很奇怪，问他是怎么回事。这些人就把说的话全说了一遍，刚才给东方朔的话全说了一遍。所以武帝一听就觉得我这个东方朔这家伙在捣鬼，马上把东方朔叫过来，说你干嘛这样讲，什么意思你是？东方朔说，我这是发一点牢骚啊，你看那些侏儒，他是三尺高，我是九尺三寸高，我比他的几乎要高三倍，结果我们的俸禄是一样的，他的俸禄是一袋米240文钱，我的俸禄也是一袋米240文钱，所以那个三尺高的侏儒是撑死了，我九尺高的东方朔我都饿死了，所以你要是觉得我说的对你就给我加薪，你要说了我不觉得我说的不对你让我回乡，我在这儿反正我受不了，我天天饿了不得了。汉武帝一听哈哈大笑，立刻下令给东方朔升官，原来是代召公车府，然后这次叫他代召金马门升官了。所以这是我们讲的第二个在中国古代啊非常善于作秀这个人。东方朔的作秀让我们感觉到他很有智慧，他能在一封投求职书就能给自己谋得一个职位，然后耍了一次小聪明再做一次秀就给自己升了官了。皇上不给自己升官，自己给自己升官。所以东方朔是中国古代非常有名的善于作秀的一个人。我们从东方朔的身上再一次看到作秀并不全都是坏事。但是我们现在提到作秀啊，往往对作秀有一个看法，认为作秀就是弄虚作假，它的核心就是虚和假。这个看法对不对呢？其实今人对作秀的看法是有它的道理的。我们今天讲到作秀，我们觉得它有问题，就是因为它有虚假的成分。什么虚假呢？第一，表里不一。我们举一个叶公好龙的故事就可以说明什么叫表里不一。春秋时期楚国的大夫这个叶公子高是一个非常喜欢龙的人，他的衣服袋子上还有他家里的摆设上墙壁上到处雕刻的是龙，但是真龙一来，龙头从窗户里伸进来，龙尾放到厅堂上，这下子就把这个叶公给吓坏了。按说这个龙下来见叶公是听说人间有一个骨灰级的粉丝，所以龙才想来会一会自己的粉丝。按说粉丝见到了自己的偶像那应当尖叫啊，叶公也尖叫，但是他这个尖叫不是惊喜而是害怕。叶公好龙的故事说明什么呢？说明作秀啊它往往有一个很大的特点，就是表里不一。这个故事是谁讲的呢？这个故事实际上是孔子的一个弟子叫子张他讲的。子张为什么会讲这个故事呢？
因为子张也是周游各国寻找一个施展才华的一个机会，结果他听说鲁国的鲁哀公，鲁哀公是一个非常这个好才的人，所以他就步行走了100多天，不远千里来到鲁国，他希望鲁哀公能够重用他。结果来到鲁国以后呢，鲁哀公对他并没有以礼相待，所以这个子张很失望。所以子张临走的时候就给别人讲了叶公好龙的故事。这个故事很能说明什么叫表里不一。为了说清表里不一的事情啊，我们还可以举一个宋代的一个例子。宋代有一个官员叫齐元振，这个人是太宗朝的当时在蜀地，就今天四川的一个官员。齐元振是当时这个宋太宗树立的一个廉政典型，但是这个人呢，实际上是一个典型的表里不一的人。因为当初他这个廉政典型是怎么来的呢？是宋太宗专门派人，派了一个人叫秘书丞张书，叫他到蜀地去考察。考察的结果发现蜀地的官员呢，贪赃枉法的事情非常普遍，几乎所有的官员都有多少不同的贪赃枉法的事情，唯独只有一个官员齐元振很廉洁，所以就是把这事情告诉了宋太宗，宋太宗就褒奖了齐元振，同时对蜀地的大小官员只要有贪贿行为的人都进行了处理。但齐元振实际上欺骗了这个宋太宗派下来的钦差大臣。他怎么欺骗呢？齐元振的自我保护能力很强，他也是个贪官，但是齐元振这个贪呢，很有一套办法。他把自己贪污过来的钱不是放到自己家里等着将来一查钱查出来了，不是这样的。齐元振把贪污的钱提前转移到蜀地的许多大商人的家里了，那几个大商人每个家里都有他存放的钱，而自己家里边摆设穿戴都非常朴素，一看就是一个清官，不是一个贪官，而实际上这是一场作秀啊，作秀。他瞒过了皇帝，但是瞒不过老百姓，最后齐元振的下场很惨。齐元振的下场最后是什么下场呢？在太宗朝爆发的王小波李顺起义的时候，当地的老百姓把齐元振这个贪官给杀了，杀了以后对齐元振的处罚也很惊人，点天灯啊，这就是表里不一。第二点叫言不由衷，这个言不由衷的衷啊，还最开始的写法就是这个中国的衷，这个言不由衷也是一个成语，它是怎么来的呢？他讲西周末年，当时西周受到西方的犬戎的攻击，所以最后周幽王被杀，周平王东迁，平王东迁以后进入东周，进入东周以后这个周天子的权力地位大下降，而当时的一些诸侯掌握了周天子的权力，最早掌握周天子权力的是郑国的国君，也就是郑国的这个郑庄公把持了朝政，郑庄公把持朝政导致周平王很不满意，这个矛盾很激烈。后来呢，这个周天子和郑庄公为了调和这个矛盾，互相交换字人质，也就是把周太子虎和郑公子忽，周天子的太子和郑庄公的公子作为人质
互相交汉，这叫做周郑交质。这个周郑交质这件事情说明周天子的地位是在大幅度的下降，通过交换人质似乎想使周天子和郑国的关系能够达到一个比较和谐的程度，但这件事情并没有做好。到了公元前720年，周平王去世，周桓王继位。周桓王继位以后就想剥夺这个郑庄公的大权，结果郑庄公很恼怒，就派人在周天子管辖的范围之内把人家的麦子割了拉回来了，这是这个夏粮。到了秋粮又把人家的谷子割了拉回来了，所以周天子和郑国的矛盾就迅速的激化了。所以《左传》中间讲了两句话，叫信不由衷之无义也。信不由衷，什么叫信呢？信就是人言，如果说的话不是发自内心，即使交换人质也没有用处，这就叫信不由衷之无义也。第三点就是装腔作势，装腔作势也是一种作秀的表现。这方面比较典型的一个例子，我们可以看一看这个颜氏家训。颜氏家训中间讲到了一个这个装腔作势的故事。颜氏家训是中国第一部家书。现在大家知道中国的这个央视曾经在今年春节采访了家风，让全国的老百姓对家风有了比较深的了解。其实中国古代是非常重视家风的，表现家风最突出的就是家书啊。最早的家书家训呢是颜之推，北朝颜之推的颜氏家训。这个颜氏家训中间讲过一个大孝子的故事，这个大孝子表现的很孝，实际上是作假了，是作秀了。这个颜氏家训是怎么记载呢？他说我见过一个大孝子，这个大孝子的名声非常大，都说到这个大孝子，说他父母亲去世以后，他在守丧之间呢，经常哭，哭到什么程度？哭到脸上都长了那个痘痘，啊，脸上的皮肤都被眼泪毁容了，长了痘痘了。实际上，后来呢，这个孝子的家人把这件事情给揭露出来了，说这个孝子脸上长痘痘不错，这个痘痘不是他哭出来的。是怎么来的呢？他是用巴豆，是用一种中药巴豆涂到脸上，这个巴豆涂到脸上以后啊，把那个皮肤给烧毁了，然后脸上就长了泡。这个泡是用巴豆涂抹涂出来的，并不是因为他守丧哭他的父母哭出来的。这一下子把这个孝子的真面目全部扯穿了，说明这个孝子完全是作秀。这是非常有名的一个古代的一个这个孝子作秀的故事。另一个呢，我们再举一个例子，这个在中学语文课本上都选过，就清代吴敬梓《儒林外史》中间写的一个非常有名的一个装腔作势的假孝子，叫范进。范进中举的故事可以说是人所共知，凡是知道《儒林外史》都知道范进中举。范进是个穷秀才，穷困多年，最终考上了，考上中了举人以后疯了，因为高兴得太狠了疯了，结果被他杀猪的老丈人一个巴掌打醒了。范进的疯醒了，但是范进的母亲也太高兴了，因为高兴结果引发这个
心脏病，他母亲就去世了。范进母亲去世以后，按照当时的礼法来说，母亲去世应当守丧三年。这三年要做到什么程度呢？你要是做官的，你要辞官回去守丧。如果你参加科举考试的，你要拒绝考试，放弃考试去守丧。你要有婚姻大事的，你不能结婚，你要去守丧，而且不能去参加别人的酒席，参加酒席也是不孝。平时还要穿孝服。按说范进作为一个大孝子来说，他应当遵守这些这个礼法的规定，但是范进偏偏没有这样做，没做到这一点。就在范庆为母守丧的时候，范进跑到他的老师汤知县家去蹭饭了。汤知县有一个饭局，请范进去吃了，范进就去了，脱了孝服，穿了吉服去参加这个酒宴。汤知县开始给范进准备的是一个银杯银筷子，范进不动。汤知县想着他可能是因为守丧，就把银杯银筷子给他换了，换成一个象牙的筷子，范进还是没有动筷子。最后汤知县给他换了一个竹筷子，这时候看见范进拿这个竹筷子到那个燕窝的碗里挑了一个大虾丸子放到嘴里边，这个汤知县的心才放到肚里。就这一个吃大虾丸子就足以写出来了，揭露了这个范进的守孝完全是个骗局，是作秀。包括他那个银杯银筷子不用，象牙筷子不用，非得换成竹筷子才用，实际上这个饭局他就不应当去。可见这个作秀啊，是当时清代很普遍的一件事情。我们今天讲了很多作秀的事情，无论是古代小说，无论是古代的史书中间记载了大量的古人作秀的事情，这所有的作秀离不开一个字，就是虚。虚伪、虚构、虚假，虚是作秀最核心的内容。那么我们要回答的最后一个问题是，为什么中国古人会出现有些人偏偏想去作秀呢？为什么他们要去作秀？我觉得最根本的目的是因为欺世盗名、沽名钓誉。欺世盗名、沽名钓誉，这是古人作秀的最根本的动因。因为作秀是走终南捷径的最好的一个方法。这里面又有一个成语叫终南捷径。什么叫终南捷径呢？唐代有一个著名的隐士叫卢藏用，《新唐书·卢藏用传》记载了这个人。卢藏用这个人呢，是个典型的假隐士，因为他也是考中了进士，考中进士以后呢，没有做官。唐代的科举考试跟宋代的科举考试差别很大，宋代考完考中进士就给官做了，唐代考中进士以后不给官做，还要经过吏部的全选，还有一个等待的过程，这过程有时候会很漫长。但是呢，有一份考中进士的人，他后来就不愿意做官了，时间太长了，跑到山里去当隐士了。这些人在唐代是非常受人们尊敬的。当时人们认为，如果一个读书人考中了进士以后去山里做隐士了，这叫什么呢？这叫不慕名利，视名利如尘土，所以很高看这种人。往往这种人反倒受到中央政府的这个禁用，把他提拔起来委任于官职。
卢藏用就是看到了这么个机会。所以当时皇帝在长安的时候，他就在长安附近的终南山隐居。皇帝跑到洛阳的时候，他就在洛阳附近的嵩山隐居。他专找皇帝办公地点最近的那个山去隐居，所以当时人们就给了卢藏用一个雅号，叫做随驾隐士。随驾，随着皇帝的车驾，皇帝到哪儿，他到哪儿去隐，做隐居。卢藏用一份苦心呐、啊，就这样，最终被女皇武则天所发现。武则天重用了卢藏用，把他提拔起来了。卢藏用做官以后，遇到了一件事儿。当时还有一个通过隐居做官的人，这个人叫司马承祯。这个司马承祯被招到长安做了几年官以后啊，司马承祯不愿意做官了，这个司马就提出来要回山里去。卢藏用就指着终南山说了一句话：此中大有佳处，说这个山里边好处是大大的有。然后呢，这个司马承祯就慢慢的回答说：以朴观之，仕宦之捷径耳。朴，谦称啊，就是我，要叫我来看来，这个终南山就是当官的一个捷径，所以终南加上捷径就形成了一个新的成语，叫终南捷径。这一说啊，卢藏用知道司马承祯是讽刺他的，感到非常羞惭，藏用惭。由此我们可以看出来，古代作秀的事情啊，在官场中间还是比较普遍的。其实我们今天这一节课讲这一集啊，我们告诉大家，作秀本来并不是一个贬义词，它是从演艺界再到商界，最后进入官界。这个词本来没有贬义，但是后来弄虚作假，言过其词，添油加醋，哗众取宠等等作为，把这个词给糟蹋了，所以这个词今天变成一个贬义了，作秀成了一个贬义词了。其实我们的态度是这样的，作秀是可以做的，关键是看你用什么心态，就是你想达到什么目的去做。这一集